我们今天非常高兴也非常荣幸的邀请到台北中观堂的是莲月金刚上师来到节目当中，我们一起来欢迎上师。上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上师来到节目当中。谢谢。在上一集的节目当中呢，莲月上师跟我们分享，让我们了解到了真佛宗的八大本尊，同时呢在上师的分享当中，我们也了解到了其实呢我们对于本尊的选择也要依据自己的心性以及呢自己的誓愿，最接近的那一尊作为自己的本尊呢，会很容易相应。那么要请教上师，真佛宗的八大本尊，那他们的誓愿又是怎么样的呢？好的，那么在真佛宗的八大本尊当中呢，我首先跟大家分享到一个非常重要的本尊，就是莲花童子。那么在莲花童子本尊的口诀当中，只有四个字：根本第一。那么在之前的节目当中呢，我也跟大家分享，其实呢在早期我就知道我的本尊是哪一尊，但是在不断的经过真佛密法的修持当中呢，最终呢我以莲花童子为我的根本传承，也成为我这一世修行的根本本尊。我们在密教的修行里面有所谓的三根本，根本传承上师是传承加持根本，根本本尊呢是成就根本，根本护法是事业根本。这是我们在密教行者的修行当中此生非常重要的三根本，而根本传承上师呢是我们最重要的传承根本。但在我们的八大本尊当中，我最终依莲花童子为我的根本本尊，也就是我未来的成就的根本，这是有缘由的。我们先来这个回顾一下这个莲花童子他的来历。在莲生活佛早期的时候，在他年轻的时候，由于瑶池金母开了天眼，所以呢他亲见了摩诃双莲池净土，他自己呢亲自见证了摩诃双莲池的净土。所以呢莲生活佛说他的渊源呢是从大日如来到佛眼佛母到阿弥陀佛到莲花童子，这是应化成为娑婆世间的莲生活佛卢胜彦密行尊者。所以在这个来历当中呢，由于他是真真实实清清楚楚的亲见，所以他说这一世的修行因为有如此的亲见，所以呢不管遭遇怎么样的困境，怎么样的毁谤，他的道心永远不动，因为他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知道他此生来到娑婆世界的使命。所以因此在真佛宗的修法当中呢，我们的根本上师是有净土的，这个净土就是摩诃双莲池净土。但是摩诃双莲池净土到底在哪里呢？根本上师说这摩诃双莲池的净土就在西方极乐世界，由佛眼佛母的双眼所化现的一个圣境摩诃双莲池的净土。所以呢摩诃双莲池的净土也就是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的净土。所以为什么我们能够以莲花童子为本尊呢？因为莲花童子的净土是摩诃双莲池净土，也就是说当我们修持与本尊相应的时候，我们直接进入到的 CD 就是摩诃双莲池。所以莲花童子本尊的口诀是根本第一。我觉得在这一世莲生活佛所传的真佛密法当中呢，很直接的把口诀跟心要教导的清清楚楚，让我们这一世呢能够依着口诀跟心要来实修。除此之外呢，在真佛宗里面也有三力的加持与救度。一般在佛教当中呢讲的是自力与他力，显教的修法
就是他力的接引，而禅宗呢却是自力的修正。但是在真佛宗的修法里面所讲的三力的救度呢，它包含着自力，依真佛密法的修持，我们不断的开发我们自己内在的佛性的光明之力，然后呢还有根本上师佛菩萨他力的加持，让我们在修行里面呢，我们不断的能够得到很好的成就。那么最重要的真佛宗还有一个力量，就是法界力，就是摩诃双莲池净土的力量。我们只要能够坚信摩诃双莲池净土的力量，那么我们就能够得到法界力的摄受。所以在真佛的行者当中呢，由于有自力、他力跟法界力的三力的加持与救度，所以我们在修持在成就上呢，就会格外的殊胜了。嗯，感谢莲月上师跟我们做的分享。节目的最后，我们欢迎观众朋友们打电话进来，全新第16集的《密宗道次第广论修行笔记》就免费的送给大家。再一次的感恩是莲月金刚上师来到节目当中，同时非常感恩所有观众朋友您今天的收看。这个礼拜六的同一时间，不要忘了继续收看莲生活佛讲大圆满九次第法，以及莲生活佛讲授喜金刚讲义。我们星期六见，阿弥陀佛。又到了真佛密法小学堂这个单元了，我们今天非常高兴也非常荣幸的邀请到台北中观堂的是莲月金刚上师来到节目当中，我们一起来欢迎上师。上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莲月上师来到节目当中。谢谢。在上一集的节目当中呢，莲月上师开始跟我们谈到了在真佛宗修法当中呢，八大本尊当中其中一尊非常重要的一尊 是大白莲花童子。是的。那我们今天想要再请上师为我们分享在这个八大本尊当中的我们持咒的第一尊阿弥陀佛，他的这个誓愿或者是他的特色是怎么样的。好的，阿弥陀佛本尊呢，他的口诀就是一心不乱。所以莲生活佛开示，我们只要坚信阿弥陀佛一心不乱的这个誓愿呢，我们就能够得到阿弥陀佛的接引跟救度。所以一心不乱是阿弥陀佛本尊法的一个很重要的口诀。然而我们在阿弥陀经里面也提到，当我们在临终的时候啊，有7天我们是一心不乱的念着阿弥陀佛的名号，一定能够得到阿弥陀佛的接引。那么我们看这是多么方便的一个法门呐！但是呢，我们一个行者要做到一心不乱，其实呢也是非常非常困难的。所以在我们的修法当中呢，其实我们最重要最基本我们要修持的一个心呢，就是专一。当我们随时能够让我们的心能够专一的话，我们才能够慢慢的让我们的心一心不乱。所以在阿弥陀佛的誓愿当中呢，它有48个非常伟大的誓愿。那么阿弥陀佛呢，也用非常非常方便的法门来度所有的众生。所以呢，在阿弥陀佛的誓愿里面呢，哪怕是我们犯了12、犯了5戒、犯了一切的重业的一切的行者呢，你只要临终的时候能够一心不乱的念佛，还是能够得到阿弥陀佛的接引。所以呢，我认为啊，阿弥陀佛的心呢是无量方便、无量广大、无量清净、无量慈悲的来摄受着所有的众生。所以在阿弥陀佛的净土里面呢，西方极乐世界的净土分为4层的净土啊，第一层呢就是凡圣同居土，第二层方便有余土，第三层十报庄严土，第4层呢是常极光净土。在第一层的凡圣同居土里面呢，其实是一个待业往生的净土。那么在佛教当中呢，也常常在论辩着，到底呢是待业往生呢，还是消业才能够消除业障才能够往生？那么事实上呢，在凡圣同居土里面呢，是待业往生到这个净土里面
继续在修行的。所以不管待业往生还是消业往生，莲生活佛说在阿弥陀佛的往生咒里面，他就是念了这个往生咒呢，我们一切的业障呢就能够从此能够慢慢的消除，慢慢的消除。所以阿弥陀佛的誓愿呢是不可思议的。而阿弥陀佛呢，另外他又有非常殊胜的名号，叫做无量光、无量寿。那么无量光跟无量寿也代表着时间跟空间的无边无尽。所以阿弥陀佛四十八大愿，他在整个法界当中呢，化现为最极乐、最美好、最永恒、最光明的净土。那么永远呢，用最方便、用最慈悲的方法来摄受所有一切的众生回归到净土。那么这个就是阿弥陀佛的誓愿。所以我们行者的誓愿呢，如果合于阿弥陀佛的誓愿呢，我们就可以以阿弥陀佛为我们的本尊。那么其实阿弥陀佛也是莲生活佛的本尊。所以呢，莲生活佛在这一世当中呢，他也示现给我们他的一切的精进。莲生活佛常说，他每日不管如何的忙碌，乃至于外出弘法，每日一定要一日一修。所以呢，在这一日一修很坚定的行持当中呢，莲生活佛他修证了此生非常非常圆满的成就。而真佛密法的口诀呢，也就是莲生活佛在自己自身经历的一切的修行与成就当中呢，他汇集了所有一切最圆满的口诀跟心要，整理出来在这一世最适合我们当代人所修持的真佛密法。所以呢，我们在这个节目当中，真佛密法小学堂的节目当中呢，我们不断的仔细的在分享着莲生活佛这一生呢所教授我们真佛密法非常宝贵的口诀跟心要。虽然我们法本都是一样的，但是我们心行的修炼却是要透过我们自身非常非常精进的实修。而实修不是只有在法上，心跟法是一如的。所以我们今天跟阿弥陀佛本尊我们要能够相应契合的，还是要契合着阿弥陀佛一心不乱，那么无量的广大方便慈悲去摄受所有众生一切的誓愿。那么如果我们有如此的誓愿，那么我们就容易跟阿弥陀佛相应了。感谢莲月上师跟我们做的分享。节目的最后，我们欢迎观众朋友们打电话进来，全新第16季的密宗道次第广论修行笔记就免费的送给大家。再一次的感恩是莲月金刚上师来到节目当中，同时非常感恩所有观众朋友您今天的收看。这个礼拜六的同一时间，不要忘了继续收看莲生活佛讲大圆满九次第法以及莲生活佛讲授喜金刚讲义。我们星期六见，阿弥陀佛。